悠悠夏日，总是不知道一天的生活该如何开场。有时候真希望自己是一只冷血动物，无需介意夏日的忧伤。知否，知否，误入藕花深处。穿越片片荷塘，绿茵的荷叶包裹朵朵粉嫩，漂浮在清澈的湖面上，如能撑起一把伞，行在其中，仿佛穿越千年。或许我们太过在意市区的燥热，反而失落了山水田园间的清凉。于是，我决定独自上路。一直不停的一天，坐在车站的最里面，人群不停的穿梭，却始终不见你经过。说好的旅行啊，你已经缺席了。于是啊，我决定一个人上路山光凝碎，川融如画，山谷的风带着丝丝凉意，森林中的绿树浓荫欲滴，寻千年不老松，看山高流水长。偶然的小雨瞬间扫去了温度，送上片刻的凉爽，一时间觉得夏日归隐。天龙之巅，古时帝王避暑之地，仰望历史遗迹，俯览群山环抱，与时光对酌，与自然为伴。朗水静而寒潭清，烟光霞而暮山紫。泰山龙鳞，干裂清澈，粉水之上，波光粼粼。沧海寄余生，绝不是随口说说。山与水的合拍，装点着锦绣太原的盛夏。夜晚的时光总是短暂丰富，穿越在古街老巷中，体验着人间烟火。实景的光影讲述着老城传说，市井的热闹衬托着奇奇凉爽。有人说太原的夜生活平淡无奇，而我觉得晚间的时光应该属于自由肆意，此行不虚。盛夏来太原吗？去看看北大寺的接天莲叶，去逛逛漫画中的花海小路，游山玩水，你跑赢了阳光，就会遇到藏都藏不住的清凉。